近日，我国最新一型枭龙战斗机枭龙双座战斗教练机在成都首飞成功。中国电科14所为其配备了先进的 KLJ7系列机载火控雷达，14所为其配备的雷达是一部多功能火控雷达，具有全方位、全高度、全天候对多目标探测、跟踪、攻击能力。该雷达与敌我识别器配合，共同完成敌我识别任务，同时可配备控制空对空导弹、航炮、炸弹等的发射与投放。关于 KLJ7的探测距离有多种说法，如八空军对于检视防务周刊的说法，对于战斗机大小的目标可提供130公里的探测距离。中国电子公司给出的资料，上视大约105公里，下视85公里，因此可以大致推测，巴方的说法应该是 KLJ7的直线探测距离。这个探测距离还是非常理想的，达到了3代战斗机后期改进型机载火控雷达的水平，具备对抗印度现役作战飞机的能力，满足巴基斯坦空军对于新型作战飞机的要求。需要指出的是，机载雷达实际参数是各国的机密，并且在不同模式、不同目标类型状态之下，它的探测距离都是不一样的，甚至同样的模型探测同样状态下的同类型目标，探测距离也不同。所以说，我们经常听到的探测距离实际上是一个统计值。对于机载雷达来说，想提高探测距离，需要在多个方面提高。首先是孔径和功率，这是雷达距离公式的2个基本参数，然后是接收机灵敏度、信号数据处理系统等等。所以 KLJ7探测距离的增加，也表明我国机载雷达及电子元器件、微电子领域取得的进步。此次枭龙双座机首飞成功，丰富了枭龙飞机谱系，增强了枭龙系列飞机在国际市场的竞争力，将打开枭龙系列飞机市场扩展的新局面。中国电科14所也走出了一条第3代外贸军机系列化发展的路子，提高了我国在世界军机市场的影响力。